终点站，我们终点站找停车站，那即将要抵达。那我们找停车站，那2楼有木雕艺术品的展示，我们有兴趣的旅客还可以前往参观。那我们列车行驶右手边，列车行驶右手边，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阿里山早期的蒸汽小火车。那有兴趣的旅客，我们也可以前往参观。来，那一向往后拉啊，帮背包不要忘了，谢谢您，背包背的不要忘了。